持续的往前画大圈，连续十下。画完之后呢，不要休息，我们要锻炼嘛。再往后，那怎么样子让自己可以持续小脸，然后增加脸部的循环，长春不老呢？首先这个教学哈，会分成两个部分，一个部分是我平常怎么去保养脸部的肌肉的弹性跟循环，让它活络，气色好而不容易掉。那第二是在这个基础上呢，融合我做结构治疗调筋膜的经验，教大家怎么调咬肌，让大家瘦小脸。你也可以只做一边，矫正你的大小脸哦。第一是保健篇，保健是很重要的，怎么去保养我们脸部肌肉？首先呢，我们要聊一个核心肌群的概念。我们在练肌肉时呢，比如说练我们的腰腿好了，它并不是每一条肌肉都练的，我们都说练核心，对不对？脸部的核心肌群在哪里呢？在舌头。只要让我的舌头保持是有力的，不用到打樱桃梗的结，我们有力就可以让我们的脸部循环是变好。怎么样子去锻炼舌头？我们现在开始。首先就是用舌尖去在脸颊上画圈，当然这个圈是越大越好，持续均匀的用力。首先是我们可以先选择左脸开始，我们舌头可以在左边脸颊上持续的往前画大圈，连续十下。画完之后呢，不要休息，我们要锻炼嘛。再往后，持续再往后去画圈，也是十下。左边做完做右边，往前往后都各十下。你会发现有某一些角度或某一侧会特别的难做，代表你那个角度的舌头肌肉是不够有力的，那也是你重点去锻炼的目标。左右两侧前后各十圈做完后，做正面。我虽然做了两圈而已，但大家也是都做十圈。这个保养呢，它建议你每天呢以十圈为回合，六个方向都做完后呢，一天你要做几个回合随便你，能越多做越好。那比如说像阿明是在看诊的时候啊，可能就是人家以为我在嚼口香糖，其实我在保养我的脸部哈，平常也是要注意一下形象的嘛。现在戴口罩防疫的时候正是一个好时机，人家以为你在挂蓝牙耳机讲话，其实你在美容。舌头怎么样去保养我们的法令纹？法令纹是大家最容易关注的点，我要跟大家重点提示，法令纹的保养其实并不只是由下而上去推，它要由里而外去顶。我们可以把手指放在我们在意的法令纹上，用你的舌头去顶你的手指，你会发现法令纹重的那一侧，很多人舌头去顶那个角度会觉得卡卡的，顶不太过去，甚至没力，轻轻一按它就软掉了。那我们现场的观众坐，他几乎舌头都没什么力。当你的舌头能够顶到多远，你的脸皮就可以多蓬，就可以多提。所以法令纹的保养是这样子的，用舌头由里而外。一样画大圈，增加你舌头能伸展的力度，还有内核心的拉扯，那你法令纹的循环就会比较好。多半亚洲女性那在法令纹或者是泪沟容易垂的，几乎都是在左边，这是有一个结构性的一个原因的。有兴趣我再另外录一集，几乎都在左边比较多。我们法令纹的要保养以及平常日常的保养，我们就告一个段落。记得六个方向各十圈，每天二到三个回合。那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呢，在结构治疗上面怎么去调脸的筋膜。今天我先跟大家分享咬肌，怎么让大家去瘦小脸，或者是调整你的大小脸。你会注意到亚洲女性其实也是偏左脸会大的几率会比较多。为什么呢？它跟我们下巴的角度有关，下巴很容易左前右后，所以说咬肌容易往前翻。这边要跟大家提个醒，我脸大，我们都以为是咬肌太肥大，事实上呢，仔细去看，你咬肌真的切下来称，不见得真的比较大哦，还没办法做一克松板猪。其实咬肌大是因为它的角度往前翻啊，因为在你的用力习惯或咬合的习惯的关系，它往前翻了以后就会比较宽，所以你看起来就会有大小脸的差异。从嘴角去量到我们脸的侧面的长度就会比较长，甚至左右有人最多差到两公分。所以怎么把我的咬肌的筋膜往后翻，把它翻平，其实就是我们在拍照的时候看起来脸小的关键。那怎么做呢？我们以左脸举例好了，如果你是右脸，当然你就先做右脸。在做脸部的筋膜拉提前，我们首先把脸部筋膜解锁，因为我们的身体筋膜都有一个手刹车，它让我们脸部稳定。脸部的这个手刹车在哪里？在颞颌关节这里。所以先跟着我一起把颞颌关节放松，我们先用我们的指头呢顶在我们的翳风穴，也就是
耳朵跟我们的下颌骨中间这里有个窝，插进去会很酸的哦，不酸表示你插错了。在往前顶的时候呢，你们嘴巴哈、哦、张大一点的啊，你会有一种下巴的颞颌关节脱开的感觉。这时候你顺着这个势往前顶一下，留在原地，牙齿再合回来，我就觉得哇，真的是腰酸酸呐。那这个是解锁的过程哈，那保持你可接受的酸度，请连续做十下哈，这样啊啊啊。如果你感觉到左右有不对称哦，那代表它可能也是你大小脸的主因啊，那你就啊紧的地方多按一下啊，做十下啊。那这边注意，如果你本来就已经有颞颌关节的疼痛或者是不稳定的症候群的朋友，你就这个步骤做轻一点，或者是不做也没有关系，不要因小失大。那第二呢，解锁了之后我就要来处理重点咬肌了。咬肌在哪里呢？它上缘在我们的颧骨，然后连到我们的下颌，它是一个微微往前倒的一个方形的肌肉。如果这个方形它的前缘能够往后拉，那该有多好。我们去摸摸看这个咬肌的前缘，大家已经抓到了吗？你会发现有两条好像纵向微微往前的韧带，然后两条硬硬的线往后拉，会觉得好像似乎一边比较紧，一边比较松一点。通常紧的那一侧是它往前翻，所以张力比较大，也就是你大脸那一侧。先把重点放在紧的那一边，往后拉，你会发现比较紧，松手又掉回来了。光是这样子是没有用的，怎么办？我要再加上一个小动作，你把你对侧的手平举，肩膀放松，手心朝上。这时候你再拉，会觉得好像比较松神奇，是错觉吗？手放下，真的比较紧，真的比较松。这是人体筋膜结构的一个奥妙，我们这边不详细说。总之你就这样子做，可是光是这样拉，好像它还是没办法固定怎么办呢？再加上一个主动收缩，我们先把脸背动往后拉，定在我要的地方。接着我要嘴巴张到最大啊，让整个脸的这个筋膜呢开始动，就只有我摸的地方不动，借此来改变筋膜的形状，推掉你要的位置。光张嘴还不够，再加上我们的核心肌群运动，这样子会如何呢？舌头伸到最长，有点丑，在家做啊，出门就没了啊。那做到什么的程度呢？大概10到20下，你会觉得好像变得比较松而且位置往后推，你再照镜子，他的脸大小就不同了。总结一下，脸部解锁，找到目标筋膜，推到你要的位置，加上省力动作，并且主动收缩。通常要动到舌头伸到最长，嘴巴张到最大，借此来改变脸部筋膜，这样其实最持久，而不是被动的去按摩啦、消水肿，这样可以改到比较深的地方。